太子也会过去吧？那你也带我一起去。严玉金那位公子哥，我还挺喜欢跟他一起玩的。输了。飞流，虽然昨天晚上我们一直在玩过山游戏，但是整整1夜已经过去了，新的一天又开始了。这个游戏已经结束了。尤其现在我跟你苏哥哥在谈论其他的问题，你在我背后偷偷泼水，这种行为不仅错误，而且无效，明白吗？不管，就是输了。在600公尺处向左转。夫人，请。果然是你啊，严兄，好久不见了。是啊，夫人，好久不见了。我想，这个应该是竹儿吧？他随我姓，韩卓。见过严伯伯。好，快请，快请，快请。好，夫人，你选择此时进京，应该是有所打算的吧？虽然向左转，不计前程，但总归还是有一段渊源。我想，他大概快有结局了吧？能亲眼过来看看，做个彻底了结。如果有可能的话，让儿子给他收个尸，算是尽最后的本分吧。啊，夫人里面请。苏兄请。严侯爷呢？啊，父亲本来一直在厅上待客，方才来了一位夫人，自称是旧时老友，父亲便匆匆过去了。一位夫人，那位夫人姓韩，身边还有位年轻人，说是他的儿子，姓韩。怎么苏兄认识吗？前方有测速照相，限速70公里。我知道的，大概也就这几个人了。也许帮不了什么大忙，只是尽了些心力。但愿他别再多造杀孽吧。这里面有些人，要不是你说出来，我还真想不到。您说，下江还有什么别的人手？他会知道吗？分开10多年了，他知道的应该不多。放送一波波尔茶。侦测启动。算了，你心肠柔善，真不该难为你。起来吧。是。你进宫20多年了，这还不了解你？说到底，你陈妃，你们与皇后和岳贵妃不同，宫外的事情不该牵涉你们。臣妾明白。当年在500公尺处陛下向也是有心右转。对陈妃网开一面的。陛下当然也知道，陈妃姐姐虽
虽然久居深宫，但毕竟是将门血脉，性情刚烈，向右转，清醒，他又如何愿意苟且度活？以臣妾对他的了解，与其说他当在300公尺处向左转上匝道，倒不如说他是感到无法再面对陛下，觉得生无可恋罢了。一晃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如今宫里敢跟朕聊聊陈妃的，就只有你了。若非陛下宽厚，臣妾也不敢妄言。前日朕在大向左殿上转上匝见到道，燕雀了，他一年到头很少在朕的面前出现，朕差不多都快把他给忘了。结果前日一见，朕发现年轻时候的很多事情是根本忘不掉的。臣妾刚才还奇怪，陛下为何今日如此感慨？原来是因为见到了燕后啊。也不是因为他前方有固定测速照相，区间测速想起这么多事限速90公里，500公尺。下将到宫里告诉朕，他抓到了一个当年漏网的吃盐逆犯。300公尺，前方206公尺有区间测速，限速100公尺。苏先生，怎么回事啊？台北市区间起限速仅是212秒，限速90，总长5.3公里。提高传信来吓了我一跳，好端端的怎么又吵起来了？那人呢？他不会把你扔这儿就不管了吧？可不是吗？半个多时辰，连个面儿都没露，还以为我们宗主有什么地方对不住他，这怎么行？那人呢？我找的是，怎么他这样？靖王殿下。苏先生，这又是何苦？
不能出面。还有，靖王府也不能直接卷进来，这件事情只能让我来做。我会想办法把魏征救出来的。不行，前平均速度什么80，您低了5公里。您满足危险速度描述。10多年了，竟然还能不得就范，臣妾实在是吃惊。是，这也没有想到。不知是哪达一个标准描述。臣妾可认得？你认识的，就是林殊。啊！他们抓住了小叔。接近中，是林殊身接近边的中副将，通过。那叫魏征的。陛下近来身负不淑，把臣妾带的都有些糊涂了。那个小叔怎么可能还在？那可真是把我吓了一跳。这么说你还要怪朕的不是了啊？你确实是糊涂了，这还没有说完，你就自己吓自己。当年在梅岭，是夏江亲临进兵的。要说谁最不可能侥幸逃脱，那就是林殊了。夏少在行时，
时候也是这样的。在600你有何意图让地下追击你的黄九兄？下交流道。你又有何也没全见灵书？套右行下交流道。接下来，你的心情我在明白。600公尺处向右转。 13年前，在他们最需要你的时候，你没有在他们身边。这份懊恼，这份苦楚，到今天都没有减轻分毫，是不是？我机智殿下子熙，又怎么会敷衍你呢？我一定会竭尽全力救出魏征。我希望殿下现在能顾及大局，切勿急躁，更不能在明面上被人抓住把柄。这点你能做到的，是吗？殿下，殿下。先生可有什么想法？愿闻其详。向右转。在800公尺处向右转。大家都别着急，誉王和夏江这一手，就是冲着靖王殿下您来的。魏征暂时不会有性命之忧的。大统领所言甚是，正因为他们有这样的企图，我们才有施救的机会和时间。在500公尺处向右转。这次城门击球，江左盟的兄弟死伤不少啊。哦，振平，我听李刚说你也受伤了，没事吧？承蒙大统领过问，只是些皮外伤，不碍事。那就好。夏秋在西城门遇袭，原来是你们。此次行动过于仓促向右转。结果自然难以尽如人意。我并不知道江左盟已经出手相救过。在300公尺处为何不通知继战役续执行。如何相处？是带上你的府兵，还是巡防营？夏江他巴不得你这么做呢。殿下刚刚回京，继续执就行。得到这样的消息，夏江又在御前百般挑衅，难免一时乱了方寸。苏先生，不要介意。对啊，苏先生，方才您说会继续设法救出魏征，那到底应该怎么救啊？硬抢。要硬抢。玄镜寺的地牢在不去， 300公尺处向左转。要想在那里动手，只怕比城门拦截更得见钱术。我知道这是下策，但实在没有更好的办法。如果殿下去皇上面前求情，向左转。便中了夏江离间你们父子关系的圈套。更何况，这件事情本来就要付出代价，根本就没有完全之策。在600公尺处既然我们决向定要做，左转。便要速有更战速决。适合的路线可供时间拖得越长，这个刺便扎得越深。不见血光，怎么能把这个刺拔出来？既然如此，我不能让先生的江左盟独立冒险，而我却在一旁坐享其成。殿下说的是，别的不说，我与魏征曾是旧友，断没有袖手旁观的道理。只要能把魏征救出来，我将有功亲手取剑。怎么取剑？玄镜寺内高手如林，你就能把我可以全身而退。向左转。向左转。
向左转。夏江便会把你作为人证，在御前控告靖王府参与劫囚。先生所言差矣。这京城之中，除了我以外，难道还会有第二个人会如此大动干戈地去救魏征吗？就算夏江没有抓到我的人，只要他说是我在幕后指使，父皇多少都会欣赏几分。所以一旦事发，我是怎样都逃脱不了干系的。殿下说的是，即使我们的计划再天衣无缝，只要有人抢魏征，在皇上300必定还是会公尺处怀疑到殿下向头上。右转。这可如何是好？既然夏江已经挑起了事端，殿下便难逃干系。你要做好准备。接下来很长一段时间，殿下恐怕向右要长出转，冷落然后和打压。目的地即在您的右手边。这个我已经习惯了。成事虽在天，谋事却在人。不到最后一刻，我绝不轻言放弃。在500公尺处向左转，年关将近，目的地在您的现在魏右手征在夏江边。手上，他占的先机应该不会轻举妄动。但殿下要记得，不管他如何挑衅，你都要稳住。只要忍过这几日，等一个人回来就好了。等一个人，谁？夏冬。师弟，又来巡视一番。陈兄，师父不是已经吩咐我，让你不要如此费心？陈兄，你有所不知，那日我在西城门遇到的那个高手，身法实在是太诡异了，绝非普通护卫所能防备的。他身手再好，也只不过是一个人。难道你还怕有人潜入我玄镜司的地牢，劫走魏征不成？师父，这是外松内紧，没有魏征如何引来靖王？放心，师父是断然不会疏忽大意的。陈兄，这正是我想不通的地方。师父为什么一定要对付靖王？虽说靖王曾与赤焰逆党交好，但当年那桩逆案，他并没有设身其中，也更加不是什么同谋暗犯。师父如此行事，必有他的道理。你听命便是。在300其余的公尺处不用多想向右转。我没有多想，也不是不相信师父，只是这次回来，总觉得有些诡异，就连冬儿都不知道去哪儿了。陈兄可知道冬儿什么时候回来吗？夏冬，往西南要攻破玄镜司地牢救人，那是不可能做到的事情。但如果夏冬回来，我们便有了希望。在500公尺处向左转。可他毕竟是夏江的徒弟，